打呼噜对心脏健康有危害吗？千万别觉得打呼噜是睡得香啊！其实真的大家也知道打呼噜是有问题的啊。有一种呼噜啊，正在悄悄地伤害你的心脏，每年啊超过20万人因此间接出事儿。赶紧看看啊，你或者是你家里人有没有中招，有可能我说的你就已经有这个情况了啊。先分清普通呼噜和危险呼噜，偶尔打声音轻。侧睡啊，我们一翻身啊，侧睡就减轻的，一般呢没啥事儿啊。但如果鼾声特别大，还断断续续，突然不出声10秒以上，突然就不呼吸了，夜里总能憋醒啊，白天那个特别困啊，那可能就得了什么叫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简称叫 OSA 或者是 OSA， 因为这可以严重的影响了心脏。OSA 呢，患者呢夜里的反复缺氧，会让高血压风险呢变成常人的2到3倍。还容易损伤血管，形成斑块，诱发冠心病、心梗。所以说心脏呢，它就是应该是处在一个长期缺氧的状态，负担比较重，所以可能发展成这么心衰，心跳也会乱跳，房颤的风险大大增加。因为 OSA 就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确实跟房颤是有很大的关系。这3类人啊要特别注意，肥胖的人，尤其是脖子短粗、长期酗酒吸烟的人。有高血压、糖尿病家族史的人，大家可以先在家里自测，录下鼾声，看有没有呼吸暂停，或者用智能手表监测夜间的血氧。轻症的时候呢，可以试试侧睡，背后垫枕头，减重或者戒酒，看看有没有改善。中重度的一定要去医院了，医院呢有一个叫睡眠监测的。该用呼吸机的时候就用，哎呀，别拖着啊！现在专门有呼吸机能够解决这个问题啊！记住啊，呼噜越响，并不代表你睡眠越好，它可能会导致心脏的危险会飙升啊！别不当回事儿。今天我们就观察一下你自己或者家里人的睡眠情况，早发现早处理。